你好，宝贝儿，欢迎收听蜜桃姐姐讲故事。弗洛格学钓鱼。夏日的一天，天气十分晴朗，风儿轻轻吹着。弗洛格和老鼠在河边钓鱼。老鼠很喜欢钓鱼，它一动不动地坐在那儿，静静地盯着水面。弗洛格坐不住了，他站起来伸了伸懒腰。这是他第一次钓鱼，他还不能确定自己是否会喜欢钓鱼。老鼠告诉他，有时候要等很长时间才能钓到一条鱼。弗洛格，你想钓到鱼吗？老鼠问。想啊。弗洛格边说边拿起钓鱼竿，在水里胡乱探了探。这里会有鱼吗？当然。老鼠肯定地回答。弗洛格四处望了望，然后走到稍远一点的地方坐下。过了一小会儿，弗洛格忍不住又问老鼠：“这儿真的能钓到鱼吗？”当然啦，老鼠说。如果你有足够的耐心，就肯定能够钓到鱼的。嘿，老鼠，水里真舒服呀！弗洛格忍不住用脚掌在水里画圈圈，接着就扑通一声跳进了水里。别弄出那么大动静，老鼠警告说，你这样会把鱼都赶跑的。哼，这地方钓不到鱼。弗洛格心想，他决定再换个地方钓鱼。刚在河里走了没几步，突然他发现芦苇丛里有个白色的东西在游动。弗洛格拨开芦苇扑了过去，原来是小鸭。嘿，小鸭！弗洛格高兴地打招呼，你也来钓鱼吗？不，我现在不想钓鱼。小鸭看上去对钓鱼没多大兴趣。他们俩一块儿回到老鼠那儿。你钓到鱼了吗？小鸭问老鼠。还没有，不过我肯定会钓到的。老鼠说，钓鱼需要有耐心。小鸭点点头，独自游走了。耐心，耐心，老鼠总是说耐心，我可没有那么多耐心。弗洛格心想，我现在就想钓到鱼。他把鱼饵抛出去，紧盯着水面，静静地等了一会儿，还是没有鱼上钩。弗洛格眼巴巴地看着水面，他突然想起老鼠带来的苹果。现在吃个苹果该多美啊！弗洛格很小心地在水里一步一步地走着，想偷偷地去找装苹果的背包。他就快要拿到背包里的大苹果啦，而且老鼠一点儿都没发觉。可是他没注意到长长的钓鱼线，有什么东西挂住它了，走不动了。咦，这是怎么回事儿？弗洛格扭头望去，原来是鱼钩把他的裤子勾住了。弗洛格只好转着圈儿，想办法把鱼钩取下来。转啊转啊，弗洛格被钓鱼线一圈一圈地缠了起来，动不了了。老鼠，快来帮帮我啊！
弗洛格着急地叫道：“我被缠住啦！”我来了！老鼠边叫边朝弗洛格跑来，却不小心被装苹果的背包绊倒了，重重地摔向弗洛格。他俩一起倒在了地上。摔倒的老鼠赶紧爬起来，解开了缠在弗洛格身上的钓鱼线。你不是想钓鱼吗？老鼠问弗洛格。是啊，弗洛格小声地抱怨说，可是鱼老是不上钩。那是因为你不够耐心，老是走来走去。老鼠说，只要你有足够的耐心，一定能够钓到鱼的。于是他们俩耐心地站在河里，老鼠手把手地教弗洛格操作钓鱼竿。突然，弗洛格觉得钓鱼线动了一下，有鱼上钩啦！弗洛格叫起来：“快收线！”老鼠赶紧过来帮忙。他们俩用尽力气拉呀拉呀，钓鱼竿都快被拉断了。哇，这条鱼肯定很大！老鼠兴奋地叫着。终于有样东西从河里飞了出来，扑通！弗洛格和老鼠跌倒在地。哈哈哈，原来是一只旧靴子。弗洛格笑了。我们钓到了一条很特别的鱼。老鼠也笑了。弗洛格拿起靴子说：“好沉的靴子啊！咦，这里面还有东西呢。”他把靴子里的东西倒了出来，扑通，一条鱼掉了出来，在地上挣扎。快抓住它！弗洛格和老鼠同时大叫起来。可是鱼身上很滑，哧溜一下，鱼就溜回到河里去了。弗洛格和老鼠有点失望地看着它游走了。我们再钓一条吧，弗洛格说。他和老鼠又重新坐下来，把钓鱼线抛了出去。只要我们有足够的耐心，就肯定能钓到鱼的，他信心满满地说。好了，宝贝儿，故事讲完啦。想和蜜桃姐姐做朋友，就在喜马拉雅中给我留言吧。